我叫赵仲仪，今年19岁，我是一个都几内向的人，就算平常咁样倾偈，可能都会紧张，平时是很少讲嘢。我个人个性的关系，音乐对我嚟讲是唯一一个工具，令我可以将自己的情绪发泄出嚟，俾我可以放自己出嚟的感觉。我之前都参加过一个唱歌比赛节目，咁嗰时得14岁啦，傻下傻下咁，都第一次企上台唱歌，都好紧张下。到第四五轮嗰阵，那个台大啲嘅时候，离啲观众远咗啦，反而冇咁惊咯，手都冇震啊，反而嗰刻系好 enjoy 嗰件事。想参加呢个星梦二咧，系第一次我主动提出要自己报名参加嘅节目，因为我睇到上一届星梦，见到佢哋同我年纪都差唔多，但系佢哋已经喺台上唱歌表演。即系虽然我好内向，但系其实我心里面都好想有一个机会可以唱俾咁多观众听。定一个目标，达到个目标就要不断超越自己，超越自己好重要嘅，即系代表自己不断进步紧。